沙特凭借其雄厚的石油资源，一向在全世界扮演住不差钱的土豪角色。现在其一年的军费已经高达850亿美元。而自从也门战事开始后，实际军费可能已经超过了1000亿美元。因为土豪家也首次出现了当年的财政巨额赤字。显然这些钱主要还是用在了旷日持久的战争中。但是这上千亿的军费如何花掉的就比较奇怪了。前天推文说过，该国向美国最新采购的1200亿美元的超级大单，主要是用来采购新型的爱国者导弹系统和更先进的萨德反导系统，用来为国内防空和反导打伞。实际上这笔金额惊人的超级大单全部部署完成，也不是一年两年就能做完的事情。毕竟沙特国内现在大部分现役防空系统还是爱国者，更新的萨德还没完成多少实地部署。即使土豪花钱订购不眨眼，但是作为生产方的美国公司，现在也未必立即有这么多的现货，总要有几年的交货部署和培训沙特军人使用的过程。这样一来，这1200亿美元的大单最起码也需要5到6年的时间来消化，因此实际上平摊下来每年的实际采购额也就是200亿美元多一点。在过去这笔大单没有敲定前，沙特方面一年850多亿美元的军费有至少一半实际是投入到沙特空军上，也导致沙特方面到现在没什么像样的海军舰队，陆军的实战表现也是长期提不起来。海湾战争以后，看到空军的绝对制胜作用，沙特方面就开始了新型战斗机的大采购。早在2013年，其军费支出就已经超过了英国，位列世界第四，而2014年更是取代了俄罗斯，升至世界第三。现在这个全球第三的位置已经和第四拉开了较大的距离，应该在未来十年内都没人再挑战它。那么这笔钱花出去的效果如何呢？沙特空军可是一支用巨额石油美元堆砌起来，浑身上下散发着土豪气息的军队。光看武器装备技术水平和数量，沙特皇家空军甚至比大部分欧洲国家空军都要强大。沙特空军目前主力战斗机有67架 F-15E， 沙特型称为 F-15F， 80架 F-15CD 型战斗机，42架台风 EF-2000 战斗机，80架狂风战斗轰炸机，因为略为老旧，正计划耗资50亿美元进行全面升级，将用于对地攻击。此外，沙特还有82架 AH-64 阿帕奇攻击直升机，是美国之外最大的阿帕奇机群。不过最近被轻易的低成本做掉了好几架。沙特空军已经集齐了除俄罗斯以外联合国四大常任理事国的先进装备。虽然某东方大国目前还没有实现有人驾驶飞机的大笔合同，但是无人机卖得不错，甚至有人机也即将开启局面。某个机型王爷可是盯住很久了，沙特的空中指挥控制和侦察机型同样实力很强。5架 E3A 望楼预警机的规模在主权国家中排名第三，法国空军也只买了4架。况且沙特还计划将这些 E3 的波音707飞机平台替换为空客 A330。 但是沙特空军最近的实战表现还不如海湾战争时期高价购买的三代战机，连续被皮卡导弹车击落和击伤。目前沙特空军中表现还算优秀的飞行员大部分是来自其好友巴基斯坦的雇佣兵。就这样空军取得的实际战果
甚至被对手发射的弹道导弹多次抵消。连空军司令部也被弹道导弹一锅端。不得不说，有闲也不是万能的。